间，凯特王妃怀孕的消息让英国往事又占据了国外各大新闻头条，小叔子哈利王子也送上了非常真挚的祝福。而就在近日，有媒体爆料哈利王子和黑人女演员梅根·马克尔的恋情也将终成正果。就在上个月底，外媒曾报道哈利王子和女友梅根在非洲度假的时候，王子貌似已经向女友求婚成功。9月5号，梅根在接受杂志采访时第一次公开聊到了王子，他表示，我们是一对，我们互相深爱着彼此，尽管这段感情会带来非常多的非议和关注，但是我们希望大家能理解，这是我们自个儿的故事。据外媒报道，两人即将步入婚姻殿堂。据传言，梅根已经邀请凯特王妃做她的伴娘，也已经面见过伊丽莎白女王。看来英国很快就要迎来一个新王妃了。据悉，今年36岁的梅根·马克尔来自美国加州，是一位演员和模特。因为爸爸是白人，妈妈是非裔美国人，所以既不是白人长相，又不太像黑人的梅根，在刚开始进入美国演艺圈时，可以说是处处在碰壁，一直不太红的她，就这样一直在三线飘着，直到遇到了一个律政剧集《Suits》，她扮演了主角之一的 Rachel Zane， 这才被美国观众所认识。在经历过一次失败的婚姻后，梅根度过了将近3年的空窗期，直到2016年5月，在两人共同的一个朋友、著名的高端连锁酒店 Soho House 的顾问 Marcus Anderson 的介绍下，哈利王子和梅根相识。虽然两人并没有公开承认在一起，但是在去年年底的时候，基本两人交往已经成了事实。狗仔队和媒体也偷偷拍摄了两人各种密会的照片。不过，更多人坚信，王子估计就像之前一样玩一玩而已。然而，就在去年10月8号，王子突然开口承认了梅根女友的身份，并公开谴责了狗仔不道德的造谣和跟拍。在哈利王子发声明第四狗仔后没几天，威廉王子通过肯辛顿宫的官方发言人表示，自己非常理解梅根的处境，也100%支持弟弟对他亲密的人的支持。女王也发声表示，很开心看到自己孙子正处于一段甜蜜的关系中。梅根也被拍到参加了大嫂35岁的生日 party。 如今两人虽然暂居在哥哥嫂子的肯辛顿宫，但媒体也报道，当查尔斯王子继任国王后，哈利王子和梅根将很可能从肯辛顿宫搬去现在查尔斯王子和卡米拉所居住的 Clarence House。 看来是好事将近。